这家胖，瞅这家。嗯。瞅这还不瞅人呢，你瞅这小样。再瞅。再瞅。小胡子。小胡子，这是小胡子，一群小胡子。瞅这，瞅这，我溜你。我溜你。哎呦，不行，不行，我走大。哎呀，别闹了，咱吃药吃药啊。去瞅去瞅，等着。真是了，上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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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听话上去，快快快快快上，这太不听话，我给吃药，来来驱虫驱虫驱虫，哎呀你不要来了吗？嗯，来、咽没？咽了，看看看看，咽没？舔舌头了，看看看咽没？咽了，咽了。有的不听话，有的不吃，知道不？肯德基也不干了。那他有出来，他能干了。上面呢？吃了。好像吃了。吃了，吃了，就得这型喂，你知道不？不干了。伸舌头，吃没啊？啊，再伸一下舌头，快再伸一下舌头，快点的，快再伸一下，快点的。伸舌头基本就吃了。伸舌吃了。看看这干这干啥呀？哎，这家胖，瞅这家，哎这家。这胖啊？这胖。嗯。瞅这还不瞅人呢？你瞅这小样。再瞅。再瞅。吃了。这吃痛快。再伸一下子，再伸一下，我看再伸一下来。快张嘴，吃，快吃了。王队长，王队长，别绊我啊！别绊我。这得跟人儿呢，这家伙。哎，好家伙，瞅瞅。哎，好好去吧，去吧，这一次完了，去去去去去，还有一个。还长得长，可了不得。哎呦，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咬我腰啊！不行，瞅着，拿我当猎物了，看看，不行，别薅，别薅，别薅！瞅着，瞅着，瞅着，专门咬你裤腿，专门咬裤脚子。这我没穿系带鞋，就专门咬裤腿啊！好。药吃完了，走回家。回去吧。药吃完了，回家走。往家走，往家走，往家。快快快快快！快！今天咱给这窝罗威纳的小博崽呢驱虫，现在是两个月了，两个月了。今天驱虫，然后过两天呢就该打第三针疫苗了。谢谢大家关注刘哥视频，下期见。